你不吃，那我吃，我不是一个人变胖吗？你怎么有这么邪恶的思想啊？谁？我不吃，谢谢。你不吃，我就是一直感到反胃。你不吃，那我吃，我不是一个人变胖吗？你怎么有这么邪恶的思想啊？你所以我怀孕变胖，就是因为你一直叫我吃。你真的好可怕哦！你要我讲几次，我都讲到哭。她那时候怀孕的时候，她一直问我说会不会吃甜甜圈什么什么。然后你也知道她受孕过程多辛苦。然后好不容易怀上，然后我就说：“珊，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吧。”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我真的是心疼她。那女人，我觉得只有在怀孕的时候，你不要转移话题。重点是她说。你不吃，那我一个人吃，不我一个人发胖。因为我老公每次都说你妹在害你，你不要老听她的。我哪有害你啊？我没想到我老公讲的话才是真的。可是我都觉得，我一直觉得他在挑拨离间。可是现在我真的发现，我要跟我老公说声 sorry。你们自己评评理，我有害我姐吗？啊！啊！怎么插到你背了吗？插脚背。有吗？你那个声音非同小可，你有没有受伤？小轩，如果你插在你背上，我真的我愿意做赔偿。那你可不可以正常一点啊？我什么叫正常一点？我也没怎样啊。不正常的，我拿那个皮夹，我就猛打自己头。哎，不要这样子。我说你这样掉叉子，然后插到人这些东西，你可以避免小心，不要乱动。所以掉刀刀，掉刀刀怎么这样？掉刀刀不对我的豆，我知道不对你的豆啊。后后很大，但是你掉一字得可以啊，你掉那么多字就对你的豆。哎呀，以前我爷爷奶奶讲山东话的时候，我都没好好学。我也是，我也超想念我爸的山东腔。你爸也不是山东人，我爸是江苏徐州人，他的那个腔调就跟山东腔调很像，萧牙，萧牙，对。哎，那你，我是湖北，湖北湖南走一回呀，山南，你们不要这样说，山北，旁边有客人。山南山北走一回呀，好可怕。